下雨天出去遛狗都是真爱。这件雨衣被我改造了下，能穿了，毕竟不能换，不能浪费钱啊。幸好雨衣很大，直接穿在了衣服外面。还是要给发财买一双透气的雨鞋，这样不下雨也能穿。下雨也要出来玩，拉屎拉尿很重要。这泡尿有点长，中午才带发财下来，这泡尿的确很长。小区才走了半圈，发财就自己回去了，也没有打算要出小区。但凡下雨，发财就急着回家。下雨让人心情忧郁，还是回家看电视吧。天冷给他们炖汤，盒马的牛腩特价，放一点豆腐。为什么我没有雨衣和雨鞋？你不配。好不公平，重男轻女。等下豆腐全给你吃，让你开心开心。好吧，能多吃点总是开心的。发财，你很镇定的啊！这个女的又开始了，那，给这个女的先吃。发财来，你也吃。炖出来的汤啊，很好喝的。妈妈明天再给你们做牛大骨汤，好不好？差不多该买羊排了，我要吃烤羊排。听说现在狗狗流行吃鳄鱼肉。然后我就去厨房做晚饭了。今天老头不在，我和小哥哥就吃排骨焖饭。美丽没有舔干净，来，美丽舔舔干净。成品相当不错，很美味。老头买了点麦当劳回来，来，发财吃麦乐鸡。好吃啊，发财。美丽，你等了半天等到了，那妈妈给你吃麦乐鸡。哎呦，看你那狼吞虎咽的样子。老头突发奇想，拖着我打台球，有八年没打了，打完后充了卡，存了球杆，运动后肚子饿，吃点宵夜。你们又偷偷出去潇洒，把我扔家里。我真的很生气，打台球我可以不参加，吃宵夜必须有我。别说话，我困了，关灯睡觉，睡醒就能吃早饭。好像有点道理。